3月的新余，雨水渐渐多了起来。这个时候，田野里也有一种美味，悄悄地开始萌发。它形似木耳，紧贴地面生长。新余人叫它地皮菇。儿时的我常常会拿着小篮子，跟随奶奶穿过湿漉漉的草地，沿着山间的羊肠小道，来到村后的山坡，就可以找到它们。地皮菇虽然好吃，但它手感柔软嫩滑，捡起来绝对是个耐心活。这是自然馈赠的美味，把它带回家后，放在盐水中浸泡，这样既可清洗干净，又能让它胀发变肥。锅烧热，倒油，放入干辣椒，再撒上些葱花，一番爆炒后，满屋弥漫着清香，一丝清甜和柔糯中透着细腻的口感，仿佛带我回到了家乡，想起了许多童年的快乐时光。